毒蛇最害怕的10个克星。在自然界，毒蛇是令无数动物闻风丧胆的猎手，锋利的毒牙、致命的毒液，让它们站在食物链的高位。可别以为它们就是无敌的，在丛林、草原、湿地的某些角落，有些生物天生就是毒蛇的克星。今天我们就盘点毒蛇最害怕的10个天敌，看看谁才是真正的蛇中噩梦。第10名，人类。在自然界的食物链里，毒蛇往往是令其他生物闻风丧胆的存在。它们行动敏捷，咬合有力，毒液更是可以在短时间内让猎物丧失反抗能力。然而，如果要评选出真正让毒蛇感到恐惧的对手，那绝对非人类莫属。人类不仅打破了毒蛇在生态中的霸主光环，甚至还把它们变成了餐桌上的佳肴、医学实验的对象以及皮包皮鞋的原料。首先，人类拥有远超蛇类的智慧。数千年来，我们不断研究毒蛇的生活习性和活动规律，学会了如何避开它们的攻击范围，甚至精准地用工具捕捉它们。古代的蛇农和猎人会利用蛇的贪温本性，在凉夜里放置火堆或灯光，引诱蛇主动爬出来。现代捕蛇人更是装备齐全，防咬手套、长钩夹、透明捕蛇箱，一个动作就能让毒蛇失去还手之力。其次，人类不仅敢抓蛇，还敢吃蛇。在东南亚、非洲部分地区以及中国南方的一些地方，蛇肉被视为滋补佳品。网颈蛇、眼镜王蛇、银环蛇等即便带毒，也会在专业处理后端上餐桌。而且，毒蛇的毒液在人类手中也变成了药物的宝库。科学家从眼镜蛇毒中提炼止痛成分，从响尾蛇毒中研发抗凝血药物，这些成果挽救了无数生命。可以说，人类不仅战胜了蛇的威胁，还将它的武器反过来造福自己。人类对毒蛇的利用还体现在时尚和商业领域。蛇皮因花纹独特、质感细腻，被制成皮带、钱包、鞋子等高端奢侈品。对于蛇类来说，这几乎是最致命的天敌行为，不仅失去生命，还被永久留在人类的装饰品中。当然，并不是所有人类与蛇的关系都建立在捕杀和利用上。随着生态保护意识的提升，越来越多的人开始认识到蛇在维持生态平衡中的重要性。它们控制鼠类数量，间接保护农作物，维持生物链的稳定。因此，一些地区开始设立蛇类保护区，建立蛇类救护站，甚至有研究人员专门为濒危毒蛇进行人工繁育，让它们安全地在野外生存。第9名，鳄鱼。你见过毒蛇被活活撕成2段的画面吗？在看似平静的沼泽深处，正上演着自然界最残酷的猎杀，冷血杀手鳄鱼竟是毒蛇的终极噩梦。首先打破一个常识误区，鳄鱼可不是指吃鱼的憨厚大叔。美国佛罗里达大学的追踪研究显示，短吻鳄的胃里平均每3条就有1条装着蛇类残骸，而澳大利亚的咸水鳄更夸张。研究人员曾记录到1条4米巨鳄连续吞食7条剧毒太攀蛇的恐怖案例。鳄鱼制胜的第一个秘密藏在它们的铠甲里，电子显微镜下可以看到，鳄鱼背部的角质鳞片里嵌着大量骨板，硬度堪比防弹陶瓷。2018年，《动物行为学》期刊的实验证明，即便是黑曼巴蛇的毒牙，也根本刺不透这层生物装甲。更可怕的是，鳄鱼皮肤下的痛觉神经末梢仅有哺乳动物的1/5，被咬了根本感觉不到。但真正的杀招是那个招牌动作——死亡翻滚。高速摄像机拍下的画面显示，当鳄鱼咬住蛇身时，其颈部肌肉爆发出每平方厘米80公斤的扭力，相当于瞬间启动5台汽车引擎。蛇类的脊椎就像脆弱的饼干，0.3秒内就会被拧成麻花。印度动物保护协会的拉吉博士说过，我见过4米长的网纹蟒，在湾鳄嘴里坚持不到1次完整的翻滚。你可能要问，毒液难道没用吗？德国马克思普朗克研究所做了个惊人实验，给鳄鱼注射20倍致死量的蝮蛇毒素，结果鳄鱼的新陈代谢在2小时内就将毒素分解殆尽。原来它们肝脏里特有的 CYP450酶简直就是天然解毒剂。在东南亚的红树林，
这个猎杀游戏还有更戏剧性的版本，这里的咸水鳄会故意用尾巴拍打水面，模仿受伤动物的动静。当好奇的眼镜蛇凑近时，鳄鱼突然从水下发起突袭。2019年 BBC 拍摄到的这个画面，至今在 YouTube 上有超过6000万次观看。所以下次看到鳄鱼懒洋洋晒太阳时，别忘了，这个活了2亿年的古老猎手早把毒蛇变成了菜单上的辣条。自然界的生存法则从来如此，在绝对的力量面前，任何毒液都是徒劳。第8名，鹤类。在自然界中，毒蛇凭借致命的毒液和闪电般的攻击速度，成为许多动物闻风丧胆的猎手。然而，有一种鸟类却以毒蛇为食，甚至将其视为零食，它们就是鹤类。提到鹤，大多数人脑海中浮现的是它们在湿地中翩翩起舞的优雅姿态，或是高亢嘹亮的鸣叫声。但鲜为人知的是，鹤类其实是凶猛的掠食者，尤其是面对毒蛇时，它们展现出令人惊叹的战斗力。无论是非洲的缅鹤，还是亚洲的白鹤，甚至是北美洲的沙丘鹤，都曾多次被记录捕食毒蛇的画面。鹤类之所以能成为毒蛇的天敌，离不开它们的3大杀手锏。第一，超长的腿和锋利的喙。鹤类的腿又细又长，能让它们在高草丛或沼泽中居高临下，迅速发现蛇类的踪迹。而它们坚硬的喙如同一把精准的匕首，可以瞬间刺穿蛇的头部或脊椎，让毒蛇来不及反击。第二，敏捷的身手。毒蛇的攻击速度虽快，但鹤类的反应更快，它们会利用跳跃和快速着击的方式，让毒蛇难以锁定目标。例如，非洲缅鹤在捕蛇时会不断调整站位，用翅膀干扰蛇的视线，再瞅准时机一击毙命。第三，强大的抗毒能力。某些鹤类，如丹顶鹤，在长期进化中对蛇毒产生了一定的抵抗力，即使不慎被咬伤，它们的免疫系统也能快速中和毒素，大大降低致命风险。在非洲的草原上，缅鹤与眼镜蛇的对决堪称自然界最精彩的猎杀场景之一。眼镜蛇的神经毒素足以让一头牛在几小时内死亡，但缅鹤却毫无畏惧，它会不断绕圈，用翅膀拍打地面制造噪音，扰乱蛇的判断。一旦眼镜蛇露出破绽，缅鹤的喙就会如闪电般刺下，精准命中蛇的头部，整个过程干脆利落，毒蛇甚至来不及喷射毒液。鹤类捕食毒蛇不仅是生存所需，更是生态平衡的重要一环。毒蛇泛滥会威胁小型哺乳动物和鸟类的生存，而鹤类的存在有效控制了蛇群的数量。同时，鹤类也会清理病弱个体，促进蛇类的优胜劣汰。鹤类用实力证明，自然界中没有绝对的霸主，即便是令人闻风丧胆的毒蛇，也会在鹤类的长腿和利喙下败下阵来。这些优雅的鸟类不仅是湿地的精灵，更是生态链中不可或缺的顶级猎手。第7名，刺猬。在自然界中，毒蛇凭借致命的毒液和闪电般的攻击速度，让大多数动物闻风丧胆。然而，有一种看似呆萌的小动物，却能轻松将毒蛇变成盘中餐，它就是刺猬。这个浑身长满尖刺的小家伙，究竟是如何成为毒蛇克星的？刺猬最著名的武器，当属它背上5000至7000根锋利的角质刺。这些中空的刺，每根长约2至3厘米，尖端带有倒钩结构。当遭遇毒蛇时，刺猬会瞬间收缩全身肌肉，变成一个刺球，让毒蛇无从下口。更神奇的是，刺猬皮肤下特殊的环状肌群能让尖刺以不同角度竖起，就像古代战争中的铁蒺藜。毒蛇的毒牙往往会被这些活动尖刺直接折断。2019年，《动物行为学》期刊的研究显示，刺猬的防御姿势并非被动，它们会主动调整身体角度，用最坚硬的背部区域迎击蛇类攻击，同时保护柔软的腹部。这种精准的防御策略，使得眼镜蛇等毒蛇的咬击成功率不足5%。更令人震惊的是，刺猬体内拥有天然的抗蛇毒机制。剑桥大学的研究团队发现，刺猬血液中存在一种特殊的蛋白质 aranestin， 这种物质能像分子海绵一样吸附多种蛇毒中的神经毒素，
使其失去活性。实验显示，刺猬可承受的蛇毒剂量是同等体型动物的40倍以上。非洲特有的沙漠刺猬甚至演化出更极端的策略，它们会故意让毒蛇咬中自己非致命部位，待蛇毒耗尽后发起反击。这种以伤换命的战术，在纳米布沙漠的观测记录中，成功率高达78%。当毒蛇攻势受挫时，刺猬就会展开凌厉反击。它们的牙齿虽然小巧，但咬合力惊人，专门针对蛇类的脊椎关节。野生动物摄影师曾记录到，一只成年刺猬能在30秒内精准咬断蝮蛇的7处脊椎，使其彻底瘫痪。刺猬的猎食策略充满智慧，它们会先用前爪拍打蛇身，引诱攻击，待蛇疲惫后突然咬住蛇头后方。日本动物研究所的慢动作视频显示，刺猬的致命一咬平均只需 0.2秒，比毒蛇的攻击速度相差无几。在欧亚大陆的生态系统中，刺猬每年要消灭大量幼年毒蛇。英国生态学会的统计表明，每只成年刺猬一个夏季能捕食3至5条毒蛇，有效控制蛇类种群。这种捕食关系还形成有趣的军备竞赛，某些地区的毒蛇演化出更长的毒牙，而刺猬则对应发展出更厚的皮肤褶皱。第6名，野猪。在茂密的丛林中，一条毒蛇正吐着信子，准备发动攻击。它的毒液足以让大多数掠食者退避三舍。然而这次它遇到了真正的克星，一头看似笨拙的野猪。令人惊讶的是，野猪不仅不惧怕毒蛇，反而将其视为美味佳肴。这场看似不对等的较量，背后隐藏着自然界最神奇的生存智慧。野猪对抗蛇毒的生物铠甲令人叹为观止。科学研究发现，野猪体内存在一种特殊的蛋白质抑制剂，能够中和多种蛇毒中的神经毒素和溶血毒素。它们的脂肪组织就像一层天然缓冲垫，能有效延缓毒液扩散。更神奇的是，野猪血液中的某些成分可以与蛇毒酶结合，使其失去活性。这种进化优势让野猪获得了抗毒战士的称号。野猪捕食毒蛇的过程堪称一场精彩的生存博弈。成年野猪首先会用敏锐的嗅觉定位蛇类，它们的鼻腔能探测到蛇类特有的气味分子。发现目标后，野猪会利用坚硬的蹄子反复踩踏蛇身，这种震动战术能有效干扰蛇的热感应能力。当毒蛇发起攻击时，野猪厚实的皮肤和毛发构成了第一道防线，尤其是颈部和肩部的刚毛，能阻挡大多数毒牙的穿刺。野猪的食蛇行为具有重要的生态意义，在食物链中，野猪帮助控制了毒蛇种群数量，维持了生态平衡。研究表明，一头成年野猪每年可捕食20至30条毒蛇，显著降低了蛇类对小型哺乳动物的捕食压力。这种捕食关系还促进了协同进化，毒蛇不断强化毒液效力，而野猪则持续完善抗毒机制，形成了奇妙的军备竞赛。野猪的抗毒能力为医学研究提供了宝贵启示。科学家正在研究野猪血清中的抗毒因子，希望开发新型抗蛇毒药物。某些实验室已经成功分离出野猪体内的抗毒蛋白，这些发现可能革新现有的蛇毒治疗方式。更令人振奋的是，野猪的免疫机制为研发广谱抗毒素带来了希望。从生存策略看，野猪形成了完整的反蛇防御系统。幼猪会跟随母亲学习识别危险蛇类，群体生活提供了预警保护，泥浴形成的铠甲增加了防护层。这些策略使野猪在与毒蛇的长期较量中占据上风。第5名，王蛇。在蛇类的世界里，毒蛇凭借致命的毒液让无数生物闻风丧胆，但有一种蛇却以毒蛇为食，甚至对毒液免疫，它就是王蛇。王蛇不仅是毒蛇的克星，更是生态链中不可或缺的顶级猎手。王蛇属于游蛇科，主要分布在美洲，从加拿大南部到南美洲的厄瓜多尔都能见到它们的身影。它们体型健壮，通常体长在1米到2米之间，鳞片光滑，颜色多变。常见的有黑白相间的加州王蛇和红黑黄3色交错的奶蛇，但无论外表如何，
王蛇最令人惊叹的能力是它对毒蛇毒液的免疫力。大多数毒蛇的毒液对王蛇几乎无效。科学家发现，王蛇体内有一种特殊的蛋白质，能中和蛇毒的神经毒素和出血性毒素。因此，当王蛇遭遇响尾蛇、铜头蛇甚至剧毒的珊瑚蛇时，它会毫不犹豫地发起攻击。它用强壮的身体缠绕猎物，以绞杀的方式让毒蛇窒息而亡，最后整条吞下。这种专吃毒蛇的习性，让王蛇赢得了蛇类清道夫的称号。王蛇的捕猎方式堪称蛇类中的战术大师，它不像毒蛇那样依赖偷袭，而是主动出击。面对毒蛇时，王蛇会迅速咬住对方的头部或颈部，避免被反咬，同时用肌肉发达的身体缠绕猎物。它的绞杀力极强，能施加每平方英寸20磅的压力，足以让毒蛇的肋骨断裂，肺部无法扩张。更令人惊讶的是，王蛇还会模仿毒蛇的行为，例如某些地区的王蛇会模仿珊瑚蛇的红黄黑环纹，吓退天敌，但这种拟态仅限于外表。王蛇本身是无毒的，它的武器只有速度和力量。王蛇的存在对控制毒蛇种群至关重要。研究表明，在王蛇活跃的地区，毒蛇的数量往往保持在较低水平，从而减少了毒蛇对人类和牲畜的威胁。此外，王蛇也会捕食啮齿类、鸟类和蜥蜴，帮助维持生态平衡。然而，王蛇并非无敌，它的天敌包括猛禽、浣熊和郊狼。幼年王蛇尤其脆弱，因此它们会躲藏在岩石缝隙或地下，直到长大成年。由于性情相对温顺，除非被激怒，适应力强，王蛇成了爬宠界的明星。尤其是加州王蛇，因其华丽的黑白条纹和容易饲养的特点，深受爱好者青睐。但饲养者需注意，王蛇有食蛇性，绝不能与其他蛇类混养，否则可能上演同类相食的惨剧。第4名，猛禽。在自然界中，毒蛇凭借致命的毒液和闪电般的攻击速度，成为许多动物闻风丧胆的掠食者。然而，即使是这些冷血杀手，也有令他们恐惧的天敌——猛禽。这些翱翔于天际的猎手，凭借敏锐的视力、锋利的爪子和高超的捕猎技巧，将毒蛇变成了他们的盘中餐。猛禽包括鹰、雕、狂、隼和猫头鹰等，是鸟类中的顶级掠食者。它们拥有强健的翅膀、钩状的喙和足以刺穿猎物的利爪，而最让毒蛇胆寒的是它们无与伦比的视力。例如，鹰的视力是人类的8倍，能在数百米的高空精准锁定地面上的蛇类。许多猛禽专攻蛇类捕食，比如著名的蛇雕，名字直白地揭示了它的饮食偏好。蛇雕甚至演化出厚实的腿鳞，防止在捕蛇时被反咬。而美洲的红尾狂也常以响尾蛇为食，凭借敏捷的飞行和精准的俯冲，让毒蛇防不胜防。猛禽捕蛇的过程堪称一场惊心动魄的闪电战。以蛇雕为例，它会先在高空盘旋，利用锐利的眼睛搜寻地面的蛇类，一旦锁定目标，便以极快的速度俯冲而下，在毒蛇尚未反应过来时，用利爪牢牢扣住蛇的头部或颈部。这是最关键的步骤，因为控制住蛇头，就能避免被毒牙反杀。接着，猛禽会迅速飞离地面，将蛇带到高空或安全的树枝上。有些猛禽会直接啄碎蛇的颅骨，而有些则会利用喙和爪配合，将蛇撕成小块吞食。有趣的是，某些猛禽，如秘书鸟，甚至会用脚踩踏蛇类，直到猎物失去反抗能力。尽管猛禽占据优势，但捕蛇依然是一项高风险任务。毒蛇的垂死反击可能致命，比如眼镜蛇的喷射毒液或响尾蛇的闪电撕咬。因此，经验不足的年轻猛禽有时会因失误而丧命。不过，老练的猎手往往能避开这些陷阱。例如，一些狂类会故意激怒响尾蛇，诱使其多次攻击消耗体力，在趁其疲惫时一击毙命。猛禽对蛇类的捕食在生态系统中扮演着重要角色，它们控制了蛇类的种群数量，避免其过度繁殖影响其他生物。同时，蛇类也是猛禽的重要食物来源，尤其在干旱或食物匮乏的季节，这种捕食关系
维持了生态平衡，展现了自然界精妙的制衡法则。第3名，猫头鹰。夜幕降临，寂静的森林里，猫头鹰悄无声息地滑翔在树梢之间。它们有着令人难以置信的夜视能力，哪怕在漆黑的夜晚，也能轻松发现猎物。毒蛇通常靠着夜间活动捕食小型哺乳动物，但猫头鹰的出现完全打破了它们的夜间安全区。猫头鹰的猎食方式非常独特，它们的耳朵位置不对称，可以精确定位猎物发出的微弱声响。翅膀覆盖着特殊羽毛，飞行时几乎无声无息。这意味着一条正准备出击的小蛇完全不会察觉到来自空中的致命威胁。猫头鹰会从空中悄然俯冲，精准抓住蛇身，将它制服。你可能以为毒蛇毒性强大，甚至对哺乳动物都是致命的，可事实上，猫头鹰几乎不受蛇毒影响。这是因为它们身体的免疫机制强大，尤其是一些专门捕食蛇类的猫头鹰种类，如灰林鸮和草鸮，已经进化出对蛇毒有较高抵抗力的身体构造。它们可以轻松猎杀毒蛇，而不会受到伤害。除了身体能力，猫头鹰的捕食策略也让毒蛇防不胜防。它们常常选择从空中直接俯冲攻击，或者在树枝上静静等待猎物出现，然后一跃而下。毒蛇在地面或树枝间蜿蜒移动时，几乎没有机会发现高空中这位隐形猎手的踪迹。而且，猫头鹰的食物选择并不局限于小型啮齿类动物，它们对毒蛇也有很高的捕食倾向。在一些毒蛇密集的区域，猫头鹰甚至被视为控制蛇类数量的天然守护者。这种天敌关系不仅平衡了生态系统，还间接保护了人类和其他动物免受蛇咬威胁。有趣的是，猫头鹰捕蛇的场景往往让人惊叹。它们会用锋利的爪子牢牢抓住蛇的身体，然后用喙迅速将蛇制服。这种精准与冷静的猎食行为显示出它们在漫长进化中形成的高超捕猎本能。对毒蛇来说，这种天敌几乎无所遁形。所以，下次当你在夜晚看到猫头鹰的身影，不妨想一想，这不仅仅是夜空的守护者，更是毒蛇的噩梦。猫头鹰用它们独特的猎食技能，悄无声息地维持着森林的平衡，既让毒蛇忌惮，也让生态系统更加稳固。第2名，蜜獾。在非洲大草原和亚洲部分地区的荒野中，有一种体型不大却令毒蛇闻风丧胆的猛兽。它头顶平的像被板砖拍过，皮毛松弛的能360度转身，面对眼镜蛇时不仅不逃，反而会兴奋地冲上去大快朵颐。这就是动物界著名的蛇类克星蜜獾。蜜獾的食谱里，毒蛇就像辣条一样是日常零食。当其他动物被毒蛇咬伤后几分钟内就会死亡时，蜜獾却能若无其事地继续啃食蛇肉。科学家发现，它们的神经细胞表面缺少某些受体蛋白，使得神经毒素难以发挥作用。更惊人的是，如果真被剧毒蛇类咬伤，蜜獾会当场假死2小时左右，等代谢掉毒素后，又生龙活虎地站起来。这种开挂般的抗毒能力，让南非民间流传着蜜獾的皮能解蛇毒的传说。除了化学防御，蜜獾的物理属性同样惊人。它们松弛的皮毛让毒蛇难以锁定咬合点，当被咬住时，一个扭身就能反咬蛇的7寸。刻画的厚实皮肤能抵御锋刺和蛇牙，前爪如同开罐器般能轻易破开蛇的防御。纪录片曾记录到一只成年蜜獾单杀 1.8 米长眼镜蛇的全过程，先用爪子按住蛇头，然后精准咬碎头骨，整个过程不到3分钟。蜜獾最令人震撼的是它们的战斗意志，面对毒蛇时，它们会分泌大量肾上腺素，进入类似狂暴状态，瞳孔放大，毛发竖立，痛觉感知度下降。曾有观察记录显示，一只被黑曼巴蛇多次咬伤的蜜獾，在中毒抽搐的情况下，仍坚持吃掉了半条蛇。这种不要命的作风，使得成年蜜獾的蛇类捕食成功率高达 80%。在非洲某些地区，蜜獾的存在有效控制了毒蛇种群数量。研究表明，每只成年蜜獾每年能消灭30至50条毒蛇，包括剧毒的黑曼巴蛇和古腹丝葵。有趣的是，
它们似乎能通过气味辨别蛇的毒性强弱，对无毒蛇兴趣缺缺，专挑剧毒蛇下手。生物学家推测，这可能是因为毒蛇的毒素中含有某种令蜜獾上瘾的物质。如今这个体重仅10公斤左右的小家伙，因其无畏精神，被吉尼斯认证为世界上最无所畏惧的动物。下次在纪录片里看到顶着平头、大摇大摆的蜜獾时，别忘了它可是毒蛇们做了几百万年的噩梦。第1名，猫鼬。在非洲和亚洲的草原、荒漠地带，生活着一种体型娇小却勇气惊人的动物——猫鼬。它们身高不足30厘米，体重不过1-2公斤，却是令毒蛇闻风丧胆的杀手。猫鼬又名蒙哥，属于蒙科动物。它们最著名的本领就是捕杀毒蛇，甚至包括眼镜蛇、蝰蛇等剧毒蛇类。在印度，人们甚至驯养猫鼬来看家护院，专门对付毒蛇。那么这个小不点究竟有什么制胜法宝呢？猫鼬的反应速度比毒蛇快4至5倍。科学研究发现，它们的神经传导速度远超一般哺乳动物。当毒蛇发起攻击时，猫鼬能在0.2秒内完成闪避、反击的整套动作。这种惊人的反应能力让毒蛇的每一次攻击都像打在棉花上。更神奇的是，猫鼬体内存在一种特殊的乙酰胆碱受体，这种受体能有效抵抗神经毒素，使得多数蛇毒对它们效果大减。即便被咬伤，猫鼬也只需睡上几小时就能恢复活力。不过要注意，它们并非完全免疫，面对大型毒蛇的过量毒液时仍会丧命。观察猫鼬的战斗方式堪称一场艺术表演，它们会不断跳动挑衅，消耗毒蛇的体力。当毒蛇疲惫时，猫鼬会突然从侧面发动致命一击，精准咬住蛇的头部后方。这种战术既避免了正面冲突，又能快速结束战斗。野生猫鼬通常以家族为单位活动，遇到毒蛇时，它们会分工合作。年轻成员负责骚扰吸引注意，经验丰富的成年猫鼬则伺机发动致命攻击。这种团队作战方式让它们甚至能制服体型数倍于己的蟒蛇。作为食物链中的关键物种，猫鼬有效控制了蛇类数量。研究表明，一个猫鼬家族一年能消灭上百条毒蛇，大大降低了毒蛇伤人事件的发生率。在印度某些地区，猫鼬的存在使毒蛇致死的案例下降了60%以上。然而，这位毒蛇杀手如今也面临生存危机，栖息地丧失和非法宠物贸易导致全球猫鼬数量锐减。保护这些小家伙，不仅是在保护一个神奇物种，更是在维护生态平衡的重要一环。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呢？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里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记得帮院长点个赞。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